五色鸟，台湾最吵的森林木鱼声。你以为它在唱歌，其实是在敲木头。五色鸟的叫声像木鱼用喉咙高速震动发出。更狂的是，它不住现成鸟巢，自己凿洞，嘴巴就是电钻。但你知道吗？前阵子在信义区最热闹的酒吧街，竟然出现一只五色鸟。直接在人来人往的路边啄木筑巢，车声、音乐、人群全开，它还是照样施工。这就是自然界反差伪装，下次听到规律的敲击声，不是 DJ 打拍，是五色鸟在开工。